跟你讲，你等一下会退回7天。你有机会，摸比掉。杯接好球，乒乓球弹地，用杯子接住，30秒5颗，来哦，开始哦，前3颗都简单，开始。哎，你们有炸，拿这个弹不起来的是什么东西啊？好，第2颗这样子嘛，对不对？哎呦，哎，这个接到5颗已经很了不起了，还要计时。很强哎，不容易耶。这个难道快10秒？为什么？因为它上面会摇啊。倒数5秒。轻松轻松。哎，那我到你这边了，我到你这边了。一个完成2项挑战的。哎，我觉得你会先去住房间哎。我有椅子先坐，我就很开心，我不用住房间。好，3、2、6哦，赶快玩！我觉得你们会把3个机会。我在哪里？我在5，机会挑战。你这3个全玩完了。我每一关好像都玩了。你3个全玩完了。天公听戆人，哇，出上来醒杯，哇，这个就跟着凭运气了。你玩完你就可以直接出房间了，你就终点啊。哦，对哈，我第3个哈，提供杯啊，提供杯啊，都没个性，超没个性。提供杯啊，拜托的啦，拜托提供杯啊，1个。提供杯啊，哦，赶紧提出你来台中啊，希望提供杯啊，保庇来第2杯。哎呦！哇塞，挺旺哎，挺旺哎！提供杯啊，搁1杯，地主队再来休困啊！好，感谢提供杯啊，好，咱大家较早休困，谢谢啦。洗澡。耶！不是，因为我刚跳了你那个，我脚好痛。提供跳舞啦。你一样要诚心诚意哦。该跳的人要诚心诚意的。啊天啊！提供杯啊！我透明菜，他摸调皮，他摸盘上面给你拜托，我他才洗过以后，他就这样子，我不行，滚到这里都有，我就准备洗头上，拜托，洗杯拜托。好痛！好了啦，第1关就卡回。好，所以我是好累。我1个意见，你们2个意见，对，就这么决定了。好，睡觉够，睡觉。走。谢谢大家。哇，好厉害了也，好痛，我脚好痛哦。哦，不错哦。哎，舒服。哎，但是有一大一小怎么办？大还小，夹手布。夹手布吗？对啊，真的吗？你愿意？ sure。剪刀石头布，我输了。你自己决定啊。我睡小床。哇，这个床很软哦。不错，这不错。啊，累惨。我不想洗澡。唉，怎么样？今天下来有比你们累吗？有。有。还有明天哎，觉得做了很多事，很充血的一天。充血啊！我想我开始珍惜在家里混的日子。我好想回去打电动哦。好累啊。啊，这个床舒服。哇，这个厕所就是有专为长者设计的一个安全的居住环境，好棒哦，就好清新、好舒服，整个都很素雅的感觉。啊，酸。那今天谢谢欧弟，谢谢你来我们节目。我想你应该很累吧？你应该很久，虽然你最近有出外景，但是应该很久没有做到这么出众的工作吧，很特别对吧？今天很谢谢那个非凡姐，谢谢你送的这个鹦鹉的羽毛，这拿回去送给太太，太太也很开心。我们现在在台中，台湾台中，我们
找到一个大猛兽，听说就是这里。李东长，早睡得饱吗？非常饱。好舒服哦。如果睡饱了，我们等一下要开始今天的工作。我们要去采收麻蚁。那我们等一下会就直接让江凤仪老师来带着你们一起去麻蚁的田里面去采收。不错，起床去工作了。对啊。哎，老师好。大家好不好？还不错，睡得很好，舒服。睡得饱就是要干活啦，等一下没有问题，没问题哈。我耳朵有点塞住。他没问题啊？怎么没问题？好，走，去干活。Go， 走干活。哎，哇，这整片都是麻蚁园哦。麻蚁，麻蚁，哎，麻蚁很啊。麻蚁很。啊，加一个多啊。加一别装啊。要冲啥？加一个阿公。哦，大哥你好。哎，你好。来介绍一下哈。哎，是。那个看你这麻蚁拢是爱拜托。啊，大哥请来啊。哦，辛苦呢。辛苦了。辛苦。他愿意用大热天。对呀，好热。阿公免惊，我来啊，我来。你休困。我来大哥要先教我们怎么采啊。对哈。哎，这就规抓甲办起来。要别讲，它有一定的长度。对。跟那个切法，你看它的切口。你看嘛，没有那切来，你讲。即摆我讲吼，这挂挂对无？这不会扣坐才会水。这即摆吼，这唔着当底对无吼？这比较较长。但是要挂偌悬偌长的所在，甲挂起来。头拢这天高了，怎么拢跳火多？30到45公分。哦。对啦。开始问一下吼，敢没有糖？有。哇，有糖表示健康的土地。没有糖是吧？糖就是泡泡糖啊。不是了，虫啦，不是虫啦，有虫才是健康的土地。哦。啊，拢有啥物鸭肥啊？鸭肥。啊，毋是讲厝的迄水肥安尼淋落。那个会太咸，那个会太咸。它通常都要堆肥过。开玩笑，我做这做1年啊，阮做过足侪辛苦的代志，你知无？啊，毋是拢鸭肥鸭屎安尼。不。无啊。如果要这样堆肥，你要先让它发酵，所以我们要开始割。这样好，比如说我先割一个试试看，好不好？好，来，不用安尼，差不多安尼，这个管道，安尼也在哦。修底卖挂，哦，刷对不对？修底这个太短了哦，好，不要很太短了，越高越好要。这停头差不多。这个停头差不多哦。好，那我们就开始喽。好，阿哥，我来跟你收。这样可以吗？哎，这挂，但你可能还太短，对不对？可以在这里，这个比较好。好。哇，这都是烂泥巴。啊，这个比较好。拔不出来，陷入这个就不行了。泥泞里啊！啊，这个要怎么拔啦？这就直接起来了。啊！哦。根本不能走，好，踩上来，踩上，哦，要求，哦，啊，这一块很清爽，有没有看到？又不会吵到别的那个植物，就这一片开始收起来，哦，就有感觉了，好不好？就这片，你看也不会弄脏，你看这又还有蝴蝶陪我。多开心呐，是不是干干净净的哈？这里泥巴也没有烂掉。哎呀，远远看起来好像一直擦汗很辛苦。哦，不要，太低了，这里，它会从这里直接再长出来。对，第二季有几季？我们吃都吃第1期而已。哦。第2期的话，大部分要比较费力去把它挑叶子。它长出来的时候，它就分芽了，所以叶子会比较细，不好吃。哦，不好吃哦。就是它你要挑叶子没有重要。所以第1批比较好吃。第1批我们都是选第1批的。哦。那第2批呢？第2批它通常菜市场都会买走。哦，好的自己吃。我们这边都是好的自己吃。
快加入，快加入！请问今晚住谁家 YouTube 会员一起支持我们哦。坐在沙发上把台湾彻底玩一遍，这样的梦想，我可以陪你一起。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请问今晚住谁家？赶快来订阅哦！